来说，韩飞龙最好的近身的，那是破头韩飞龙，哇，马克维奇，中国人韩飞龙。注意看，中国太极功夫重现搏击擂台，太极传人施展各种传统武术，将波兰2米巨人撂倒数十次，台下的观众们看得瞠目结舌，不敢眨眼。擂台上施展传统武术的中国选手可不是一般人。他就是太极宗师王占军的亲传大弟子韩飞龙。虽然韩飞龙出生于中国山西，可是为了探究中华传统武术的奥秘，韩飞龙毅然决然奔赴河南焦作陈家沟，目的就是为了习得一身好武艺，为国争光。当然，韩飞龙并没有令观众们失望。仅仅6年时间，韩飞龙励精图治，努力训练，小年纪便成为了太极实战第一人，还曾出战央视举办6大门派比武大会，拿到最终冠军。韩飞龙的实力是毋庸置疑的强大。然而，就在韩飞龙越战越勇、连战连捷的时刻，来自波兰的2米巨人萨科维奇却主动向韩飞龙发起了挑战，甚至声称中国功夫根本就没有那么神奇，只不过是以讹传讹，被中国人夸大其词罢了。今天萨科维奇就要以身作则，拆除中国功夫的谎言。面对老外的质疑，韩飞龙并没有计较那么多。既然如此，只有走上擂台一较高下，才能证明中国功夫的强大。好了，废话不多说，为了让更多中国人看到韩飞龙的精彩表现，麻烦各位帅哥美女长按3秒点赞，小编祝各位早日赚到100万。第一回合开始，单对比身高臂展，韩飞龙在中远距离就不是萨科维奇的对手。好在韩飞龙自身的太极功夫十分扎实，就算在远距离作战打不过对方，那也可以想尽办法接近对方的内围，实施精准打击。尤其是韩飞龙这一记太极招式接化发，就十分轻松撂倒萨科维奇。面对这一情况是观众们所料未及的，可以说这场比赛韩飞龙获胜的可能还是比较大的。包括资料显示，双方的身高差距有些夸张。萨科维奇身高1.93米，韩飞龙1.80米，双方有的13公分的这个差距。对，其实1.80米的身高也是挺高大威猛的，但是站在这个1.93米的面前就显得有些瘦小了。是的，这一次呢，峨眉传奇栏目组呢也是非常用心，在给韩飞龙拍这个小片 VCR 的时候，就选择了到陈家沟去拍，所以这个韩飞龙也非常激动，因为他说他好久都没有就回到陈家沟了。这一次回去拍小片，也顺便跟看到以前的师兄师弟也有一些太极上的切磋交流，他感觉这种非常想念以前的这种环境。萨科维奇这家伙的手臂实在是太长了，以至于韩飞龙需要时刻注意萨科维奇所打出的拳法进攻，一旦命中韩飞龙，还很难进行防守反击。当然，从韩飞龙的意图来看，一直在想办法接近萨科维奇内围。这场比赛对于韩飞龙而言，不仅仅是太极传统武术的考验，同时也是韩飞龙的职业生涯巅峰一战。只要能够战胜萨科维奇，就足以证明中国人已经能够站在世界擂台。两个技法融合的很好的一名选手。刚才是韩飞龙接住低扫之后，一个后手包括前腿低扫扫踢没有打倒对手，但是呢这个反应很快马上进行转身，试图出一个转身动作，但是距离还是不够。这个萨科维奇距离真的是太远了。是的，这个韩飞龙就要考虑到不要再轻易用这样的高扫动作了。要保持这个势头，保持这个距离对。刚才自己得手的2拳那个距离就不要再拉开了，因为一旦出来之后再想进去，刚才韩飞龙用了一个空手道的一个技法它是一个转身的摆腿，但是命中的目标是对手的这个大腿肌肉最薄弱的这个部分。但是都被对手阻截了。是的这个动作我们以前在 K1 的擂台上过去的这个 K1 之王GP 之王，漂亮，高扫终于命中。比赛来到第2回合，韩飞龙二话没说，再次将萨科维奇撂倒在地上。台下的美女观众们看到这一幕，也是连忙鼓掌叫好。没想到韩飞龙对于萨科维奇如此渺小，却能弥补自己的身高臂展差距，将对方压制。这足以说明太极功夫是具备实战能力的，并不像那些老外们所言，支配老人与小孩锻炼身体用。似乎找到了怎么跟这个大块头打的这个方式了。虽然刚才那个接腿摔并不被列入这个技术得分这个评判标准之内但是可以有效的打断对手进攻的节奏。对，而且在气势上也是占有优势的。
好，连续组合，这个组合拳跟得很快啊，但是每一次韩飞龙接组合拳接腿啊，那个腿总是显得腿会很短，因为对手这个上半身后仰这个距离实在太远了。好，再一次转身后摆腿。今天这个腿法已经用了差不多5、6次了啊。刚才在第2局的时候我说到，可能讲了一半啊，这个腿法曾经是 K1 的鸡皮之王我们已经故去的，就是因为去世的这个安迪哈格经常用的一个腿法。曾经用这个腿法 KO 了很多 K1 的 GP 的高手。韩飞龙想使用一个从上至下的一个劈腿。哇，萨科维奇这家伙一旦有机会就向韩飞龙发起追击，毕竟双方选手身高臂展差距过大，对敌人的仁慈就是对自己的残忍。无论是韩飞龙还是萨科维奇，都只想尽快 KO 对方拿下胜利，那样才能避免自己在比赛中受伤。韩飞龙也是比较识时务，看到对方追击立刻选择后撤，坚决不能给萨科维奇任何命中的机会。而且一旦萨科维奇出一个主动进攻之后啊，韩飞龙会抓住空当马上进去，连续4、5拳的组合进攻。对，韩飞龙就是在对手露出破绽的那一刹那进去，单个动作，哇，这个蹭蹬很轻松的就踢到了韩飞龙的头部。对，双方换腿，韩飞龙再次第3并不占有优势。这么远的距离起上勾拳，这个蓝锋选手来自波兰的萨科维奇，他就是这种泰式的打法，喜欢打这种远距离，充分利用自己身体的优势。而且他生于波兰，在英国居住了9年，在泰国也居住了1年，一直都是想打很多的比赛，所以来到中国。但是我们看他的这个资料显示到现在为止只打了比赛来到第3回合，果然韩飞龙一味的退让，换来的只有更凶猛的追击。萨科维奇就算体力不支的情况下，依旧十分迫切的追击韩飞龙。面对这一点，韩飞龙也没有表现出任何慌张，一边后撤，一边利用防守反击，保持现有比分。只要萨科维奇敢在擂台上暴露出太大的防守破绽，那萨科维奇将会迎来最狼狈的击倒时刻。脚未落地没有站稳的时候进去。是的。哇，再次转身的这种腿法。所以这对于韩飞龙最大的考验在于他每一个动作并不是说蓄积好力量准备好的，他是要找这个时机才能打进去。对方出击这个机会啊，随时把握住，随时可以进攻发力。萨科维奇上来之后，萨科维奇似乎被韩飞龙的这一记踢裆的动作激怒了啊！上来之后，这个无论从到现在为止，韩飞龙并没有完全暴露全部实力，那是因为萨科维奇的身材高大，如果不留一点后手，还如何应对接下来的比赛？当然，现在比赛已经来到了最后倒计时阶段，韩飞龙也没有再可以保留实力，各种刁钻犀利的拳脚招式一一奉上，尤其是在对峙期间，韩飞龙还施展出了一些传统功夫。第3回合一定要让萨科维奇吃不了兜着走。连续击破，漂亮！韩飞龙的连续组合拳啊，这个时候不要出来啊！好不容易拉进去之后，而且是自己的优势的一个局面。哇，漂亮！这个假动作很出色啊！对，我们看的可以清晰的看得出来，韩飞龙是眼睛瞄着对手的腿部，把对手的防御重心放在下半部分，然后这个时候突然击打他的头部。哇，这个高扫其实威胁很大的，虽然是扫过韩飞龙的头顶啊，对，有点高度没有掌握好，有点过高了这个高扫。正蹬。这个萨科维奇在此时有点战斗意识有点削弱了，其实他这时候猛的进攻是没有问题的。但是迫于韩飞龙，哇，
其实非常成功的一个扫堂腿啊，传统武术叫扫堂腿。最后公布比赛结果，韩飞龙实至名归，赢下了比赛最终胜利。大家认为韩飞龙本场比赛表现如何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们下期再见。